记啊，那个续航折损率，哎呦，一个车卡的，哎呀，这个车太漂亮，但是我们躲得很漂亮，这个车。我这个车太过分了，这车真的太，哎呀，我真的想举报这辆车。哎，有没有意见举报？没有，他们说这个会招人骂的。5月18日，小米创办人、董事长兼 CEO 雷军直播试驾小米 SU7 Pro 出现意外一幕，一辆白色轿车从右侧突然变道别车。雷军不得不刹车避免碰撞，雷军直呼太过分了，真的想举报。此视频在网络热传并引发网友热议。据悉，这次直播观看人次超过2700万，萧瑟之感，但是我们躲得很漂亮，满满求生欲。尤兔比特特，这马屁拍的雷总豪爽。特灰狼怎么感觉像演戏？一封11高速直播开车，马到成功，骏马腾飞。按照雷买办的尿性，那个白车有可能是他找来的。生森个人觉得是否是演员？改昵称要钱118，头回听说高速路可以直播的。搬砖融资，高速上直播，直接扣12分，拘留30天吧。石缝里的光，这不会又是一次牛的营销吧？毕竟雷总是营销大师。小米汽车 SU7 开卖以来，遭遇诸多纠纷和车主抱怨。一小米7车主表示，我再也不买这么贵的豪车了，这才买几天，拐弯就刮到了台阶，轮胎破了，轮毂也裂开了，问了一下换轮胎都要2000，又要还贷款了，修都修不起了。小米7车主表示，这个太夸张了，这个翼子板都松了，然后轻轻一扣就掉出来了，太夸张了。可以把它复原的啊，设计问题。小米7车主吐槽说，我的小米7翼子板掉了，我先拿大底胶给粘上了，刚买20多天，新车变成小事故车。我之前在网上也查过，就说这个翼子板脱落，它也不是我一个人脱落，也不是个例。一开始官方说高速涉水，我这辆车是没有涉水的。小米董事长雷军表示，小米 SU7 有极其出色的空气动力学设计。他在视频中说，关心我们翼子板这里的一个孔，很多人问这是不是被撞坏了，可能很多人不太了解这个高性能车啊。我们整个小米SU7呢有极其出色的空气动力学设计，我们有17个增风口，8个增风道，能够有效的降低风阻，所以呢我们这辆车呢有极好的性能表现。有网友嘲讽说，没有法看完，一脸自信满满的扯淡。拆卸方便，松紧适度，可自行组装，一直是雷布斯的亮点。小米7后面的安全气囊是这样的。一位女小米7车主表示，雷总，今天我高低想问一句啊，我们这个座椅旁边掰开，它就能看到里面的安全气囊，这是属于什么设计啊？这是为了展示车子的安全性吗？不仅这边，另外一边掰开给你们看一下，它里面也是安全气囊。这个副驾驶掰开以后，就能看到后面的骨架，有没有懂行的兄弟啊？就是这样的吗？这在我看来啊，就像是一个肌肉男扒开他的衣服，展示他的肌肉，这么大的缝隙，真的是为了展示你的安全吗？最近2天，小米气囊可以掰开的那个事情挺很搞笑的。这位汽车博主回应表示，大家再看看成熟大厂是怎样做的。以我的车为例，这是一辆20年前的宝马，看到吗？出厂日期2005年8月份，这辆老宝马的气囊很多的，主副驾驶的座椅都有气囊，这个是副驾驶侧的气囊，看一看气囊的标记，毕竟20年了，这个是座椅的磨损痕迹，气囊就在这个里面，这个位置它可不是可以掰开的，它是用缝线缝住的，这是掰不开的，掰不开的。在网上找了2个座椅气囊炸掉的案例，它是可以从缝线这里蹦出来的。我发现小米汽车一个问题啊，你看，就这个锁我根本就不知道它是开的还是关的，你发现了？太阳太大了，它这里光线我根本看不到，你看，关的和开的我完全就分辨不了，听声音也听不出来。刚才我让我这朋友上来，他一直都上不来，我都不知道这锁是开的还是关的。你看，白天完全看不清，你必须要拿手挡住，那我不可能每次都拿手把它挡着吧？你看，完全看不见。一汽车博主表示，
小米 Q7 再次上演了惊心动魄的瞬间，小米 SU7 又撞了，这次车轮飞出10几米远。从这张图中看到，这辆小米 Q7 左前轮被撞飞了10几米远，车辆的后悬架也被撞得坍塌，后车轮几乎处于瘫痪状态。再仔细观察这张图，可以看到前防撞栏的左侧已经断裂。从车内数据了解到，这辆小米 Q7 碰撞的速度为89公里每小时。据车主描述，当时车内有3人，他们刚过红绿灯，为了避让一辆电瓶车，打了个方向，结果这辆小米 Q7 失控了。我真是服了，这小米又撞车了。这位博主表示，刚才看了一张照片，这 Q7 撞了一个奥迪 Q4， 在苏州，而且撞得还挺惨的。那个 Q7 的前脸基本上已经认不出来是什么车了，说明当时这撞车的速度有多快了。然后奥迪 Q4， 光看照片呢，应该是没什么大事，因为也没有看到整个视频的全过程，也不好说这到底是谁的责任。关键我就想说，就是 Q7 这车从上市到现在也就1个多月，不到2月的时间，这都出了多少事了，而且有多少事故是因为这车开得太快而导致的。都知道 Q7 这车加速快，基本上如果是4驱的版本的话，应该是不到3秒，如果是2驱的版本也就不到6秒。而且很多电车它都会宣传自己加速快，但是问题就在这，就是你们都这么宣传，就导致会误导消费者，误认为这个加速对一款车有多重要似的。汽车博主表示，小米 Q7 又撞了，很多人说那是因为它的性能太强了。现在0百加速3点几秒的纯电车比比皆是，小米 Q7 才卖了几台，就已经撞了那么多辆。那么问题来了，它是不是整车的控制系统没有做好呢？造车这种事情可不是堆配置那么简单，硬件和软件、硬件和硬件之间的匹配非常重要。一旦在整车控制层面出现问题的话，那么配上它这么强大的加速能力，确实容易失控。小米 Q7 提车不到1周，仅开了不到300公里，然而首次充电时，车机就弹出多个故障提示，低压系统异常和高压系统故障，车辆无法启动，连车窗也无法关闭。小米 SU7 充电也趴窝，这位充电站博主表示，前2天有辆小米 Q7 在我们安吉站里充电，充了10分钟就开始报错，一堆故障码，车直接它就不能启动了，车窗都关不了。刚开始怀疑是充电桩的问题，小米 Q7 的热度实在太高了，如果真的是充电桩的问题，那第2天我们可能得上头条了。当时多少是有点紧张的，经设备供应商检测，第2天出了一份报告，这个报告也得到了小米跟车主的认可，确定它不是充电桩的问题，是车辆电池的问题。加油，同学！在。打开所有车窗。好嘞。小米 Q7 车主表示，开了3天的小米 Q7，我发现有一个安全隐患，可以直接影响车主的财产安全和人身安全。可以看到，即便我在车内有人且锁车的状态下，外面的人也可以通过小爱去解锁4个车窗。大家可能觉得仅仅解锁4个车窗并没有什么危害，但是可以看到，我们只要伸手到主驾驶车门解锁这个中控锁的时候，4个车门都是可以随时打开的。小米汽车随时被定位。小米 Q7 车主表示，这个车千万不能买，至少在这个问题没有解决之前，你还可以考虑考虑。小米 Q7 这个主账号是我登录的，我授权了一个钥匙给我媳妇，这个钥匙并没有授权位置信息，但是无论我车停到哪里，他都知道我的车具体的位置。今天我终于把它搞明白了，这是我新授权的一个钥匙，并没有显示车辆位置信息，但是却在预约这个栏里面有一个生效位置，这个位置信息只要我一停车，这个信息就是及时更新的。所以说我的车无论停到哪里，我媳妇都第一时间知道。这个虽然是一个小的办，但是往大的说，可以影响到家庭和睦，我很难搞啊。前段时间我的中控扶手上以及仪表上面出现了大片水珠，今天我又发现我的尾灯下面那里有很大的一个雾气，尤其这个位置有很大一颗水珠。为什么我那么抵触我们国产一些品牌的车子？这位博主表示，第一点爱吹牛，第2点就是让我最接受不了的，我们某一些国产品牌，当它发生问题的时候，或者发生自燃，从来不会第一时间想办法去解决这样的问题，
他们的公关团队比谁都厉害，他们第一时间会下架别人的视频，除非这个事情实在是包不住了，在整个互联网上发酵起来了，然后他们再想办法或者用钱去解决。对比起传统的合资的，我觉得合资有一点要比我们国产要强，他们从来不会去下架你的视频。5月14日，山东德州一理想电动车车主表示，提车1个星期，车内出现漏电的异响，自己多次维权无果。厂家表示是车内娱乐模块出现问题，退换不可能，可提供2000元关怀费用。我现在的情绪听见了吗？另一位理想汽车车主则表示，我的怨种汽车说多了都是泪，小毛病不断一直修，说出来别人都不相信，就连我的理想充电桩都坏过，然后换了一个新的。他在视频中说，我这个车问题太多了，修不完的问题给你们听一听它的压缩机声音，这还是其中一个毛病，能听到吗？买了，光去4S店都至少去了10回了。这位博主非常气愤地表示，某国产新能源品牌出口到日本的电动车，同样的年份月份，同样的配置，进行区别对待，也就是说，出口的商品用料品质比给我们自己国内要好。我在这里举2个例子，第一个底盘装甲，出口到日本的全部进行了喷涂，而国产的全部没有进行喷涂，厂家的理由是他们是沿海城市，我们的大连、青岛、宁波、厦门不是沿海城市吗？第二个轮胎出口用的是马牌顶级静音胎，而我们用的是国产品牌，并且出口的是23555，我们用的是21550，这就是最现实的现状，自吹自擂，遥遥领先的新能源出口的现状。据北京日报报道，雷军在小米汽车发布会后表示，小米跨界造车不到3年，这3年如果没有北京市政府的支持，想要搞定造车是不可思议的。报道并称，小米不仅在用地、建厂和经济上得到了北京政府的支持，而且其造车资格也是北京政府特批的，是自2017年底以来第4个获得中共发改委批准的造车专案。报道还表示，北京经开区还将全力护航小米汽车的投产和顺利上市。这意味着小米汽车降价的背后有着中共政府雄厚的资金和按需特批的政策支持。去年9月，中共党魁习近平在黑龙江考察时提出新质生产力一说后，中共的文宣便极力倡导和宣传这一新名词。日前，中共国务院总理李强在两会的政府工作报告中，将加快发展新质生产力列为今年10大任务之首。与此同时，习近平也多次亲自下场吆喝新质生产力。3月18日，中国经济时报报道称，新能源汽车产业是培育新质生产力的重要引擎，显见新能源汽车在中共经济发展价目单上的重要性。正因为有了中共政府的资助和政策支持，中国电动车除了能在本土与外国品牌竞争外，也还能以低价倾销世界多国。汽车日报报道表示，中国新能源汽车的低价倾销，除了迫使电动车龙头特斯拉数度降价外，也破坏了被倾销国家新能源汽车的发展生态，使他们面临着不公平竞争。去年10月，欧盟对中国的新能源汽车启动了反补贴调查。